天的影片呢是要来跟大家分享久违的穿搭。那为什么想要分享呢？因为现在已经进入秋冬的季节了。我喜欢的原因呢，除了温度非常舒服之外呢，秋冬衣服我真的觉得都非常的好搭配，可以搭配出很多不同的感觉，还可以做一些混搭。那我今天分享重点有哪些呢？我跟大家分类的5大类不同风格的穿搭。第一个是浪漫派女孩，第二个是中性女孩，第三个是上班族，再来就是学生族群，最后呢是旅游的时候该怎么穿。以上呢我今天影片都跟大家分享，还有会跟大家说有哪一些元素是秋冬必备的。好，我们赶快开始吧。先要来分享浪漫派女孩。浪漫派女孩呢，一定就是洋装出场了。那从夏天呢，就是短洋装，那就延续到秋冬。我自己呢，就会选择像这种长洋装。那长洋装的重点呢，有哪一些？我觉得长洋装一样可以是白色的。那白色呢，我们可以加入一些秋冬元素。第一就是选择那种薄长袖。这种薄长袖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加背心，就是可以多一点点的保暖。如果今天比较冷的话，背心，然后背心是这样子。那为什么我觉得可以再加入背心，还是可以很浪漫感觉？因为像浪漫派的女生呢，大多数都应该可以接受像这种有点荷叶，然后有点白浪这种裙子。秋冬呢，我们就可以加入这种比较粗一点点的针织，去做多层次的穿搭搭配。然后秋冬的长洋装呢，我自己个人是蛮注重腰线这个部分，因为你已经是长洋装了，不会像夏天的短洋装，就是会让你的腿部露出那么多，可以选择这种有点高一点点的腰线，这样子呢整体看起来比例也会比较好。那浪漫的洋装第二种层次穿搭法就是穿西装外套。那西装外套呢，秋冬就是还蛮常出现的单品之一。那我会这样子披着，或者直接这样穿着。因为白色的洋装呢，其实不管穿什么颜色的西装外套，我觉得都还蛮适合的，而且就可以中和掉那种非常非常浪漫的感觉。所以西装外套给人家比较中性的感觉，所以中性的外套呢搭配浪漫的洋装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浪漫的洋装第3种搭配法，短版的毛衣，这样子搭配也是可以。因为我们刚刚第一个是搭配 V 领的，有点中长的毛背心，然后第2种是西装外套，第3种呢就是短版的毛衣。这样子搭配呢，不仅可以留住你原本浪漫的裙摆之外呢，还可以搭一些秋冬的元素在上半身。好，所以浪漫派女孩呢，如果你在秋冬想选择洋装的话，那我蛮建议选择白色洋装，因为它可以去做很多不同的混搭，像刚刚深色的西装外套，或者是比较小麦色的背心，或者是比较奶茶色的毛衣，其实都蛮好搭配的。第2个中性女孩穿搭，那中性女孩呢，我想你们的衣柜里一定会有这种黑色的皮裤。那黑色皮裤呢，其实上半身可以搭非常非常多不同的单品。那我自己呢是想要搭配这种比较休闲感的上衣，像这种针织休闲感，然后还有一个小小的领子。颜色系上呢，中性女孩应该都会比较喜欢黑色啊，或者白色，或者比较酷的色调。所以中性女孩呢，我觉得必备的单品呢应该是皮裤了。那下半身的搭配呢，搭配球鞋，就是比较随性的球鞋，或者是你要搭配比较帅一点点的军靴或是皮靴，都是可以的。中性女孩呢，可以怎么样多层次穿搭？就是我身上这一件丹宁的风衣外套，因为丹宁呢本来就是属于一个非常中性的元素，就不管男生或是女生都可以穿在身上的东西。我觉得像披着这样子就非常的帅，然后或者是可以穿着。时髦的上班族该怎么穿呢？那我还蛮推荐就是衬衫搭配皮裤。那白衬衫，我相信大家家里应该都有。那我觉得可以选择像这种立领，有点荷叶小造型的衬衫，让一般上班族的衬衫不会显得那么无聊。你可以找这种有点小小设计的。那皮裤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大家可以选择高腰的，看起来比较有精神一点。那上班族通常一定都会有一件西装外套，当然。
冬天必备格子的西装外套。那西装外套呢，我也觉得是秋冬必备单品，而且是一件非常非常好用的单品。为什么？因为西装外套第一，它通常不会到太厚，因为台湾冬天呢算比较晚冷一点点，所以呢西装外套呢就这个薄度、这个厚度呢是还蛮适合早晚温差大的。那它的搭配呢也非常的多元，搭洋装啊，或是像我这样搭，如果上班族这样搭，我觉得非常 OK。你要去见客户，或者是你要去开会，或是平常上班的穿搭，我觉得这样子的搭配法绝对是 OK 的。西装外套、白衬衫加黑色皮裤。那下半身呢，我觉得你就可以搭长靴啦，或者是短靴，然后颜色色系呢，我觉得可以统一色系，就是让你的视觉效果不会那么的复杂。接下来学生族群可以怎么穿呢？噔噔，就是我身上这一套。那为什么我觉得身上这一套非常适合学生族群？第一呢，像这种领子呢，就是非常学院风的领子，加上呢，它是一个千鸟格。那我刚刚有说过，秋冬必备元素有哪些？我觉得千鸟格就是必备的元素之一。而且千鸟格呢，跟夏天的大格子比较起来，千鸟格穿起来会更显瘦。而且呢，大家可以选择千鸟格的布料呢，可以有点微微的毛呢感的，就是还有微微保暖的感觉，就是还蛮适合现在秋冬早晚温差大的状态。然后鞋子上的穿搭呢，大家可以搭配学生最常搭配的小白鞋，或者是一般黑色的靴子，跟靴或是低跟靴其实都可以。因为为什么觉得这套还蛮适合学生穿的，就是因为学生有时候不宜穿过于太短或是太露的衣服，而且这一件呢是属于比较气质的款式，所以这一套我觉得还蛮适合学生穿，就是上班也是可以穿，但是因为我觉得它这个领子非常可爱，有学院风的感觉。那如果到更冷一点点的时候呢，其实我建议大家在秋天的时候可以备这种比较薄一点点的风衣外套，它是可以去做混搭，可以去做搭配。如果进入11、12月比较冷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做多层次穿搭吧。这样子其实上班或是上课也都蛮适合的。那秋冬我觉得风衣外套也是一个蛮必备的单品之一，因为里面它可以搭一些比较薄的 T 恤或者比较薄的衬衫，比较冷的时候呢再搭配风衣外套。那风衣外套呢不会像一般的毛外套啊或者是针织外套来的这么热，但它同时也有达到一些保暖的效果。而且风衣外套呢，我觉得在秋冬的穿搭上面是最显瘦的单品之一，因为呢，通常风衣外套它都会有做这种腰身，如果把腰身绑出来呢，其实它的显瘦度一定会比一般的毛外套或者棒球外套还来得显瘦。风衣外套也可以搭配非常多不同 style 的你，如果你是上班族也可以搭配，那或者是你想要穿帅气一点的女生呢，其实它也可以搭配，所以它可以搭配的范围呢是非常的广的。如果在秋冬一定要选一件单品的话，我建议大家一定要选择一件风衣外套。学生族群穿搭的推荐第二套就是我身上这一套。那这一套呢，其实就是刚刚的上班族群的搭配法是一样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用不一样的单品去让你整体来说呢看起来更有活力、更有学生样子。是什么呢？好，就是我们可以搭这种大翻领的针织背心。那像这样子的 V 领的，大家应该都非常常看到，学院风就是有这种线条感的大 V 领的背心。穿上来就是这种感觉，就像我们刚刚前面有说的，秋冬呢，我们就是要不同的穿搭法跟多层次穿搭，就是一件单品呢，我们可以搭配不同的元素去创造出不同的感觉。那我刚刚前面的上班族是搭配西装外套，要有上班族的感觉。那如果今天是学生的话，就可以穿像这样子针织 V 领的这种背心，就看起来呢就比较学生、比较活泼的感觉。那大家可以是这样穿，或者是你想要腰身比较出来一点，或者是比例线条好一点点的呢，就可以把这个衣服插在裤头前面，让下半身露出来多一点。那下半身的鞋子呢，如果你要搭靴子也可以，或是搭
学生最常穿的白布鞋，其实也是都可以的哦。那为什么会说这个衬衫也蛮适合上课的同学穿呢？是因为我觉得这种小立领跟这种肩膀这边的设计，是让你看起来人是算有精神的，就是不会让老师发现你没有精神在上课。是旅游，如果到了周末想跟朋友出去玩呢，那我觉得除了刚刚我们前面介绍过的单品，就是比较大地色系、驼色系、黑白色系，像我选的真的是比较土黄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链接，一起来投稿吧。黄色就是比夏天再鲜艳的黄色再暗一点点的颜色，那这个颜色呢给它比较活泼感觉，而且外出呢，我觉得就选这种短版的，然后剪裁非常简单轻松的这种上衣，跟朋友出去玩就很 OK。那下半身呢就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件轻便的牛仔裤。那刚刚是跟朋友的穿搭呢，就是可以比较休闲感一点。那如果今天是跟男朋友出去约会的话，你们可以选择这种材质比较柔软，然后有点微透肤蕾丝的衬衫。那为什么我觉得这样子搭配蛮适合跟男友出去的？因为通常男性呢都很喜欢这种透透的材质的衣服，加上呢材质呢也不要太硬挺，不要让人家觉得有距离感。颜色呢，我们也可以选择大地色系，因为大地色系呢让男生呢会觉得你比较好接近，然后觉得你比较自然一点。所以呢，要跟男朋友出去约会的话，秋冬我觉得可以这样子搭配，就是一样是轻便的牛仔裤，你们要出游也是比较方便。那颜色系上就可以选择大地色系，材质上呢就是比较柔软的。以上呢就是我的秋冬穿搭分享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刚刚已经整理出很多不同的穿搭风格，以及不同的多层次穿搭法。好，希望大家在这个秋冬也可以非常时髦，非常的漂亮。拜拜。